唱这条八哦，愿上帝将伊各种好的福分通过今仔日的礼拜，通过咱用祈祷所念的诗歌，互兄弟姊妹得到祝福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伊的面前做伙组织，愿恳求主你帮助阮伫今仔日的侍奉，阮会当有上帝你所赏赐阮的快乐，会当正对上帝你的祭司伫圣殿内，甲上帝你的圣神来同工。主求你运行伫阮的中间，互阮各尽其职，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做侍奉的祭司。主阮所念的诗歌，主阮所发出的祈祷，阮所共读的圣经，以及上帝你的话，通过圣神的解说，要互阮的做你的囝儿的人，阮会当建立一个伫即个世间亲像天堂共款美善的人伦。主啊，这是阮伫一生幸福中间一个真要紧的功课。恳求天父上帝帮助阮，互阮毋是干那用阮的意识形态来过阮的生活，乃是因为上帝你的丰盛的恩惠运行伫阮的人生中间，阮就要享受一个充满祝福人甲人的关系，人甲上帝的关系。主啊，这是上帝你所应允对起初你创造的时，你要互人带伫爱的乐园共款的恩惠。阮将今仔侍奉的当讲交伫你的手中，互阮用欢喜的心。用敬畏的心，互阮用服侍的心，阮无论唱歌，无论是讲道，无论是祈祷，拢是伫上帝你的祝福的中间。祝你祝今仔日的礼拜，互这个圣殿充满上帝你圣神所带来天顶的恩惠。每一个进入这个礼拜当做礼拜，阮的兄弟姊妹，拢丰丰富富来得到上帝你的恩惠甲祝福。互阮每一个人带着欢喜、满足的喜乐，过阮过来一礼拜的生活。愿伫你的面前恭敬祈祷，我靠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谢谢这平安，平安。咱开始咱的敬拜，咱先来吟一首国语的诗歌《我心坚定于你》。最艰难当兵。困苦当水，我心里难仰望等候耶和华。我想走，我想有，必听见有声音说，这是真路，要行走在其中。最艰难当兵。困苦当水，我心里难仰望等候耶和华。我想走，我想有，必听见有声音说，这是真路，要行走在其中。我心坚定于你，我靠承受你名，我的主，你未曾将我离去。我心坚定于你，我靠宣告你名，我一生要紧紧跟随不管咱拄着什么款的境遇，咱拢决志来一生紧紧的跟随主。最艰难当兵，困苦当水，我心里
全然仰望等候耶和华。或向左，或向右，必听见有声音说：这是正路，要行走在其中。我心坚定于你，我口称颂你名，我的主，你未曾将我离弃。我心坚定于你，我口宣告你名，我一生要紧紧跟随你。我心坚定于你，我口称颂你名，我的主，你未曾将我离弃。我心坚定于你，我口宣告你名，我一生要紧紧跟随你，跟从你，我的主，你未曾将我离弃。我心坚定于你，我口宣告你，我一生要紧紧跟随你，我一生要紧紧跟随你。感谢主，咱的一生紧紧的跟随主。接下来咱来吟一首我要甲主做伙行。我要甲主做伙行，经过去水白山岭，有你做我的牧者，什么代志拢免惊，无论是好也是苦。风波，万事有伊的照顾，我是福星来交托。我有耶稣，一世人甲我做伴，你的听。永远袂散，予我心灵真正归我，一路上心的祝福，足足满满。我记的人，主甲咱行人生的道路，咱就无流传。我要甲主做伙行，我的需要你知影。当行过日日夜夜，伊的问题真够硬，我无家己的竞选，一切拢是你掌管。当我心的完全。
稣，一世人甲我作伴，伊的疼痛永远袂散，予我心灵真正归我。相信的祝福，足足满满。我有耶稣，一世人甲我作伴，伊的疼痛永远袂散。我心灵真正归我，一路相信的祝福，足足满满，一路相信的祝福，足足满。接下来，我们来演一首英文的诗歌。上帝依然爱我们。有时候我不明白，为何苦难在生命中。为何你不将它挪去？漫漫长夜无际，有时候我不知道还要如何继续祷告。亲爱生命，就来提升我刚强我里面能力。当黑夜没有尽头，我相信你依然爱我，给我力量，看见光明在不远前方，高举双手赞美，失恋中更向主歌唱，永不灰心，永不沮丧，你爱是我有时候我不明白，为何苦难在生命中？为何你不将它挪去？漫漫长夜无际，有时候我不知道还要如何继续祷告。亲爱生命，就来提升我刚强我里面能力。当黑夜没有尽头，相
明在不远前方，高举双手赞美，试炼中仍向主歌唱，永不灰心，永不沮丧，你爱是我刚强。相信你依然爱我，给我力量，给我盼望，看见光明在不远前方，高举双手赞美，试炼中仍向主歌唱，永不灰心，永不沮丧，你爱是我刚强，永不灰心，永不沮丧，你爱是我刚强。神没有应许天色常蓝，但是神应许他的恩典够用。阿们。恁着感谢耶和华，因为伊是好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愿以色列讲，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；愿阿伦的家讲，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；愿敬畏耶和华的人讲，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
请咱献开圣诗第65首，为着美丽地面，请咱起立吟全首。咱犹原听着用四道圣经做咱的使用告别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圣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日内受苦，并是伫第死埋葬落阴府。第三日对世人中国活，上天，打做伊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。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公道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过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这是咱来启用启尔文第38篇。我设事会互人讲天使甲天使言语。若无真爱，我就真做响会动气弹的喇叭。我设事做先知，明白朗总奥妙甲朗总的财物。搁设事有招庇的信到遐来移山。若无真爱，我就袂算做是啥物。我设事尽所有的来政治，搁献我的身躯互火烧。若无真爱，我就无得到利益。仁爱是够宽容慈悲，仁爱是无怨妒，仁爱无夸口，无偏颇，无行见笑的事，无求家己的利益，无快快受气，无记得人会歹，无欢喜不义，是甲真理相甲欢喜。凡事忍受，
凡事相信，凡事仰望，凡事吞忍。仁爱永远袂无去。若是先知会一要废无，遐个言语要煞，财物要废无。因为咱所知的无完全，做先知也无完全。完全的若到，无完全的就离开。我做囡仔时，讲话亲像囡仔，性情亲像囡仔，意见亲像囡仔。已经成人，就会无囡仔的事。因为咱打对镜咧看，模糊无明。若是到迄时，就当头对面。我打所知的无完全，就迄时就知，亲像我互主知一样。现今所存的，就是信、仰望、仁爱这三项。其中第一大的就是仁爱。咱搁来吟圣诗，圣诗第263首，至圣的天父，求你压落听，请咱一个吟全首。这是咱额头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阮深深感谢你，因为你是生命的起头，是一切幸福的源头。你手术独生圣子耶稣基督，做阮生命的救主，互阮因为你得到新的生命，阮的心常常伫你的温柔甲疼的当中得到成长。主啊，阮愿尽心、尽性、尽意、尽力来爱你，将你成做阮生命的中心。求你伫阮的心内建立谦卑甲敬畏，互阮伫每一天的生活中，常常会当将感恩甲赦免的心放伫阮的心内，认真用疼的心对待身边的人。主耶稣，愿你的疼成做阮的力量。愿你的恩典成做阮的倚靠，互阮伫个冷静的时经历你的扶持，伫黑暗中看见你的光明，伫失迷的时找到你的旨意。愿阮一生拢会见证你美善甲真理。愿阮所行的一切荣耀天父的圣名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上
咱请圣歌队。强守上帝的话，请咱献归圣经以赛亚书第57章第19节。我做要互因的喙讲出恶乐的话，平安平安归互远甲近的人。搁我要医好伊，这是耶和华讲的。咱搁来看马太福音第11章29节。我心内温柔谦逊，恁陪我的担来对我学，就恁的心神会得到安息。以上。讲道题目是“美善的人伦”，咱请陈牧师。所听的姊妹，今仔日咱会
礼拜的经文，甲今仔日的主题，就是渴望咱会当生活是亲像上帝讲美善的人伦。什么叫做美善的人伦？意思就是，咱伫一生中间，无论心中的人际关系，愿上帝祝福你，伫你所有一切人际关系中间，就亲像天堂，甲你三甲地地。但为着咱的心思意念，为着咱的言语，也为着咱的态度，咱求主伫今仔日个礼拜对咱讲话，咱要领受上帝圣经的话，咱个一摆动心来祈祷。主，阮就是平凡的人，阮看有就看有，看无也是看无。伫阮人生中间有真侪限制，阮甲人的关系有时阮真爱，有和好，总是常常讲毋着话。阮渴望阮当生活伫一个幸福的环境，但是因为阮有时失觉察，致到阮的行为甲态度，互阮生活的环境受搅扰。主，伫今仔日个礼拜是圣餐的礼拜，主耶稣讲，伊来到世间是互人甲上帝和好。主耶稣用伊的宝血，互人甲家己和好，互人甲上帝和好。伫所有阮生活的人际关系中间，只有真两项真简单的事，就是国上帝你亲近，也甲人和好。愿你伫今仔日个礼拜，你祝福每一个阮的囡仔，以及阮所有的兄弟姊妹，互阮一生中间通享受上帝你甲阮陪伴的天国好的土地，就是一个充满平安佮平安的情景。我用靠无的心伫你的面前同心祈祷，愿主你的圣神运行伫今仔日的礼拜中，对每一个人讲话，施恩予每一个人。我咱的恳求祈祷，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人伦这个字毋是圣经内底的用词，但是圣经中间充满真多咧讲起人伦。用简单的圣经内底无安尼讲，但是咱捌听过一句话叫做敬天爱人，捌无？基督教所简单的，伊无讲五伦，伊无讲到各种复杂的人际关系。伊讲人甲上帝若和好，人甲人就和好。所以基督教真简单讲，真心真性真力真意，听你的上帝。第二，听厝边亲像家己。基督教所讲的人伦，对两项代志：第一，对言语，讲好话做就好话；第二，用温柔的态度。所以今仔日咱的圣经有三段，一段伫旧约。上帝讲：“我是造就人言语诡计的上帝，我是创造人。你所讲出来的话要真多，水的诡计、甘甜的诡计，造就人的话。咱的上帝是一个造就人言语的上帝。咱通画手伫咱的嘴，咱伫咱的嘴画一句画一个诗字句。主赏赐我交讲话，毋是花言巧语。主造就我有主理天国。”互人和平的信息。第二，咱通伫咱的心口画一个十字架。主求你帮助我的情绪，互我有内底有主耶稣基督的温柔。因为今仔日的圣经马太福音11章第29节，耶稣所应允的，我的心内温柔谦卑，恁就学我的款式，恁的心境，恁的心内就要有平安、平安佮平安。愿兄弟姊妹，咱伫今仔日的圣经的中间，咱真到金句。金句讲回答啦，温柔的人，你来用温柔来应答人的受气，人的受气就会消失。这句话真简单讲，一个温柔的人，温柔的言语，会当创造出来一个真和谐所有一切人际关系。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地地，伫今仔日的礼拜，上帝祝福咱兄弟姊妹。人伦伫英语翻做两种的讲法，一种叫做 human relationship， 就是人的人际关系。第二，伊用 ethnic 这个字来讲，就是道德甲品格。人甲人生活，所有一切的态度甲品格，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地地。所以兄弟姊妹，
然后上帝踮伫你的心内。今仔日的圣经讲，我要创造言语的规矩，搁落去。台语的圣经甲国语的圣经翻译无共款。国语的圣经伊安尼翻译讲：愿平安康泰归于你，愿平安康泰归于你。这是和平中文的翻译。今日咱书会所读的是罗马字的圣经，伊讲愿恁平安平安。意思其实康泰甲平安这两字伫圣经的原文拢叫做沙龙，意思就是平安加上平安，有水无？也平安康泰意思就是平安，佮加上平安。兄弟姊妹，画手伫你的心内。如果今仔日在做礼拜这段时间，你拄有搅扰，你拄有看路，你拄有是寡受气的冲突，你感觉真不满也好，你感觉真无公平也好，你感觉真混乱也好。兄弟姊妹，伫今仔日做礼拜了后，你将你的心交给上帝，你画手伫你的心内，你讲享受平安的上帝。愿你今仔照你家己信息以赛亚的话，平安康泰，平安加上平安。愿兄弟姊妹伫你的生命、你的灵的内底，对少年到年老，愿上帝互你享受的，减少看路，减少焦虑，较济平安，较济喜乐。咱来到这世间，其实毋是要来搞操烦，来到这个世间。其实是要享受伫主耶稣基督伊的手中的平安。但咱生活的环境中间充满真侪这种的情景，我用一个短语音互恁看。恁捌看过这种人无？恁看到这短语，恁感觉这人安那？来，挑衅、激怒，你捌拄到这种人无？你若无拄着吼，你是足福气的人。人话伫这世间常常拄着这种白目的人，讲无两句话就甲你呛声，上正安尼甲你讲，来，若有这个动作吼，无冤家相拍嘛，真难呐。但是伫今仔这个礼拜，愿上帝圣神甲你三甲你的，不要被他激怒，好不好？伫这个世间有真侪黑暗的势力，伊拢常常甲咱搅动我们心中的平静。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你的。我会想着要甲咱讲这个美善的人际关系、美善的人伦。基本上，我对家庭生活来开始。保罗有讲到讲，恁做父母的人唔通激怒你的孩子。你们会记得上来迄段圣经无？保罗有2摆讲到这句话。伊讲，恁做父母的人唔通用恁做父母的权威，用恁的话啊呐，刺激你的囡仔。辱骂你的囡仔，互你的囡仔呐，伊感觉伊一无是处。但这句话其实毋是干咱咧讲起家庭生活。伫公司敢捌有这种人，食头路，你有当时你拄着你的同事，你的主管有当时毋捌字阁无卫生，讲迄话都无道理。但是因为伊无多，伊做组长啊，伊就做主任啊，所以伊常常。伊嘛会互人难为之处。兄弟姊妹，愿天父上帝互咱无论到什么所在，咱心中常常用好、报好、心存温柔甲清洁的心。这是今仔日的开始，也是一个结论。愿咱伫主的面前，咱甲主祷告，主求你帮助我，互我无亲像拄则迄个短语音迄个查某人。迄个查某人无论伊偌水啦，若有即个动作。都水袂了啊！兄弟姊妹，一个真正伫人中间会当抹壁双面光，咱来讲，伊生活伫任何情境中间，拢会当游刃有余。就是讲，伊拢真会晓甲人安怎，毋是投机取巧，甲人和好、温柔、相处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咱毋是干那为着咱的囡仔来活，咱嘛毋是干那为着咱的家庭来活，咱伫咱的教会内底嘛爱做一个。互冲突得到和平，毋是伫教会内底常常讲迄种刺激的话。讲刺激的人的话的人，毋是足有智慧的人。还是牧师无安尼责备咱中间任何一个人，因为一个真正敖的人，伊咧回答的问题常常有保留，
伊无容易用迄种刺激娇娇的话来甲伊的朋友讲话。吼，以弗所书也好，哥罗西书也好，伫遮有讲恁做爸母的人，你嘛会当讲恁做牧师的人，恁做长老的人，毋通常常用话来激怒。圣经讲激气啦，热气，即个热其实会使无反应，哦，但是伊甲放伫即个动词生气，其实生气即个字就是娇娇的意思。哦，圣经中间咧讲起保罗，伊咧讲起人甲人中间上好毋好讲迄种，哦，挑起人心中的情绪、愤怒的情绪，迄种的话，因为即种的话无造就人。甚至保罗嘛安尼讲。当恁要鼓励人，当恁要造就人，当恁要劝勉人，恁就爱安怎？爱照上帝的话，用上帝的方式来教示，毋通互你的囡仔失去因会安怎自尊，失去了志气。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伫第今仔日，咱即个礼拜是咱甲上帝讨，祝福我活伫一个幸福的情景的中间。生活对常常拢是配合。牧师的主题来点歌，今仔日生活对唱这条歌真有意思。伊是马太福音第5章第8节，第5章内底8福。伫8福的中间讲，人的态度会造成伊生活的结局。伫迄个中间，毋是咧讲8种的祝福，其实伫迄个中间真简单讲到3种。第一，当咱用对态度的时阵，伊要看见上帝。8福的内底第一项咧讲的福气，就是伊要看见上帝。第二，上帝的国临到，天国是因的，你会记无？第三，因要互人称作上帝的囝子。耶稣讲：恁着学我的温柔，恁的心就要温柔。温柔的人，因就要得到土地。圣经中间为什么将温柔甲土地放做伙？土地其实这个字是咧讲起任何的情境啦。我给你一个立足点，我给你一个生活的空间。伫任何的人际关系，迄个土地就是你所徛起、你所生活的任何情境中间，拢互上帝的温柔、甲上帝的良善，甲你三甲伫地。感谢圣国对伫今仔日用这条诗歌来帮助牧师伫讲道的过程中间，会当互咱有更较侪、较深的印象。也愿天父上帝伫兄弟姊妹，你的人际关系，对今仔日的礼拜产生进步，对今仔日的礼拜开始进步。第一，咱甲主祷讲，主互我有清气的心思意念。我的心思意念是我所有一切人际关系的开始，对不对？我若决定要利用这个人做我的趁钱的工课，我甲伊的关系就建立一些啥？互相利用的关系，是不是安尼？人的想法。第二就是人的态度。你用什么态度生活？你用什么样互别人？圣经讲，人就用什么样互你。你会记住迄在圣经知无？你若用宽容，你若用和乐，你若用尊重，你若用温柔来对待你边仔的人，你会发现你的生活足简单、足轻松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会当生活，亲像主耶稣共款。第三项，咱的上帝是一个造就人的上帝。今仔日牧师要鼓励咱学习讲造就人的话，好吗？咱的上帝既然也是一个造就人的上帝，咱是伊的囝子，咱是伊的奴仆，咱是伊的代表，咱就应该真做一个造就人的人，敢毋是安尼？造就人对对，什么时阵开始？先改变家己，造就家己，然后你才有能力改变你的家子，造就你的家子。当咱的家庭受改变、受造就，咱的家庭才有可能真做教会的这个信望爱的记号。恁有同意吗？兄弟姊妹，愿信望爱的记号常存在主堂教会。互咱的厝边的人感觉，因这群人，对咱所有的描述无共款。所以，兄弟姊妹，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主对你讲话。我只有2个信息要甲兄弟姊妹，2个功课。
请兄弟姊妹，你用祈祷的心来思考。第一个牧师要甲咱分享的就是，咱的上帝是一个造就人的上帝，伊造就人言语的轨迹。一个高人伊若讲话，伊的话会当说服别人。所以当我读大学的时阵，我的牧师甲我讲一个故事。伊讲每一摆罗马的国王凯撒，伊若要上国会，伊就是深思熟虑，想好势。当我伫国会今仔日我要讲代志，我要条条有理，我要安怎讲话。所以一个要讲话的人是抬头挺胸，不疾不徐，温温柔柔，慢慢啊讲，清楚讲。兄弟姊妹，你有望你是一个敖讲话的人吗？敖讲话的人，毋是拄则牧师讲的花言巧语的人，毋是。敖讲话的人，毋免讲足侪话，有当时一句话就解决啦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拢是含慢的人。但是若有这个上帝咧，今仔日讲，我要甲你创造，这个造这个字，白话字的圣经只有翻写造，但是伫汉今仔日这段的这主题，我引用的是和本的圣经，上帝要造就人言语的果实，用造就啦。伊的原文的意思就是创造的意思。上帝若将伊美妙话放伫咱的嘴。咱就当将足复杂的代志讲甲足简单。一个无智慧的人，常常甲足简单的代志讲甲人听甲无啥啥，是毋是安尼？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听道理，咱读圣经，敢真正听有了解，有明白清楚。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个礼拜，上帝欢手伫咱的嘴。你嘛通欢手伫你的嘴，然后祈祷讲：主，对今仔日开始，互我讲好话，互我讲清气的话，互我讲正确的话，互我讲对的话。对上帝你所讲，你若无讲，我就毋敢讲。既然你所讲的，我就勇敢讲，不得不说。虽然伫一个真大的争论的场合中间，你若讲良心的话，就是高举荣耀你的上帝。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个礼拜第一个功课，造就咱。所以兄弟姊妹，你嘛会当常常甲你的囡仔画十字架。你讲牧师，我要安怎甲伊画十字架？牧师教恁3个十字架。第一个伫你的额头，代表你的心思意念；第二，伫你的心脏，代表你的态度；第三，伫你的话，代表所有你的言语。兄弟姊妹，你来常常用安尼来祝福你的囡仔。你的囡仔知影讲话无凊彩。伫今仔日个礼拜，愿圣神将你会通安慰人的言语，你会当讨棒人的能力，你做一个造就你的囡仔的父母。伫今仔日个礼拜，上帝将这个权能予你，上帝将这个权能予咱，予咱的教会是一个造就人的教会。第二，我要鼓励兄弟姊妹，毋是什么话拢会使凊彩讲。恁听过牧师讲足一摆啊，饭会使凊彩食，但是话毋通凊彩讲。这毋是一个责备的话，乃是代表咱的身份，心中的身份的人讲心中的话。愿咱伫今仔日个礼拜通过圣经这3段旧约、新约、以赛亚57章甲马太11章，以及今仔日的箴言15章第1节。愿上帝赏赐咱，对今仔日开始。咱知影心中的话是会通造就人，心中的话是一个你无讲出来，其实就是一个挑衅，已经有挑衅甲伤害攻击的味道在那里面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伫今仔日的圣经，咱来思考讲，今仔日圣经对我讲什么？兄弟姊妹，今仔日圣经毋是对别人讲的，
你毋通听今仔日的讲道了，就会搁重新将牧师的讲道念一摆，互你的囡仔听讲。牧师今仔讲讲道，就是咧讲安尼，就是要讲互你听。兄弟姊妹，先听入咱的心，因为逐摆的礼拜，今仔日的圣经对咱讲什么种话？拄则开始，牧师甲咱讲，伫汉文化内底咧讲起五伦，恁会记无？哦，什么叫做五伦？伊讲君臣、父子、夫妇、兄弟、朋友。君臣、父子、夫妇、兄弟、朋友。君臣有义，父子有亲，夫妇有别，兄弟有序，长幼有序，朋友有信。这是汉文化，咱的古早咱的时代人咧，甲咱教一种儒家的思想，天地君君师。但是圣经敢有讲到这个？圣经无安尼讲，但圣经只有讲两项。当你抬头仰望，看到天顶的日月星辰，你就发现这是上帝所创造圣洁的宇宙。你就感觉我是什么人？为什么上帝遐尼听我？所以基督教只有两项事：敬畏上帝，爱人如己。敬畏上帝，爱人如己。原咱伫今仔日的圣经，第一，领受主耶稣所赏赐你的礼物。耶稣讲：“我的心内温柔谦卑，你就对我讨。我要将我的温柔赏赐予你，因为温柔的人就要得到土地。伫今仔日的礼拜，你常常为你的品格、为你的个性、为你的习惯祈祷。我是一个真敖受气的人，伫少年的时。”我发现上帝真疼我，伫我过去所犯到的受气、的冲动，后来成做我的家己自我的境界。伫迄个境界中间有真侪挡袂牢的事情，但是上帝慢慢将主耶稣的应允迄个温柔放伫我的内心。互我拄着困难的时阵，无搁再亲像少年的时阵，大声讲、大声讲，因为话毋是讲济的人赢。话嘛毋是大声的人赢，话是慢慢啊讲，有理的人赢。恁同意吗？所听的姊妹愿咱领受今仔日的礼拜，毋是讲道讲的，是主耶稣讲，你着对我学习，恁就对我学习，就恁的心神，就恁的心神要受改变。听这你愿意互主耶稣改变你吗？属性的人有属性的人，上帝对伊的计划。上帝当咱出世，伊互人每一个人的个性无同款，因为伊的创造甲伊的计划是一致。所以有的人做代志足紧，咱讲这种人急性；烂性的人做无代志，恁常常有听到这个话无？七拖八拖，拖拖刷刷，拖到尾啊，啥物拢无。有的人是真急性的人，真扫性的人。那真扫性的人，若袂晓用伊的即个真积极的态度，有当时会诚紧拢慌换。你捌听过无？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上帝互咱的个性绝不是偶然。上帝互你什么种的个性，你就好好使用迄个个性，因为迄是上帝爱你伫你的人生中间为伊发光的能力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听了这句话，咱甲主耶稣讲阿门。主啊，我倾来到你的面前，对你学习。主啊，求你用你的温柔改变我的心神。主，你求你用你的心神，你的温柔改变我的心神。耶稣讲温柔的人福气，因为因要得到土地。今生活对所见的诗歌，马太福音第5章，牧师搁一摆头咱听，什么叫做土地？拄则牧师甲咱讲。愿你的国临到伫地里，亲像天里，有无？上帝的温柔若临到伫咱的心内，天堂就亲像伫咱的心内。恁敢有了解这段意思？上帝将天国的迄种的温柔、公义、圣洁、清气、良善，迄种的土地，这个土地这两字是代表你生活的清洁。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咱甲画手，咱甲上帝讲，对今仔日开始。你掌管我的心思意念，圣神对今仔日开始，你掌管我的心思意念，互我生活伫一个有特殊、有正确的关系，佮有好的品格、温柔、
上帝个临到迄种的水。求天父上帝将主耶稣基督的教示放伫咱的中间。所以今仔日的礼拜，愿兄弟姊妹会记得主耶稣教咱的祈祷，第一句话讲什么？阮伫天里的爸，有啊，愿你的名声，愿你的国临到，愿你的旨意得成。这三项事，逐日念，逐日想。你若念了，感觉讲足烦，嘛做袂来。你最后会记得主祷文的最后一句讲啥？毋是我来做啦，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拢是你所有，有无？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拢是你所有。所以国的临到，毋是我会当做，是上帝家己做。愿上帝互你的家庭不搁再乱吵吵。这个时阵，人要改变人真困难，但是愿上帝今仔日。伊讲：愿恁平安康泰。伊讲：我造就你言语的规矩，我享受平安康泰。学近的人甲远的人，意思就是平安个平安。迄个平安康泰，迄个字就是沙龙。伫你的平安顶悬个塔平安，伫你的平安的顶悬个增加平安。愿天父上帝甲咱三合地。主耶稣来到这个世间，其实伊毋是讲新的道理，伊重新将旧约中间犹太人因伫心内想要过幸福的人生，修真侪600几条的旧约的叫做诫命。犹太人真够修诫命，因甲诫命我描述我讲好一个名叫做 Torah，Torah 就亲像一个火把。上帝话就亲像脚前一顶路上的光，摩西五经伊的名叫做 Torah。犹太人所有的智慧拢一本册出来，但是因修2000年节，修甲毋知要安怎修落去，连做礼拜嘛无欢喜，因为人变做安息日的奴隶。但是耶稣讲，安息日是为着人来设立恁的计划。耶稣来到这个世间，带咱重新读圣经，互咱明白圣经。所以耶稣讲，伫人生中间所有的人际关系，无超出这2项代志。第一，改变你甲上帝的关系。咱甲上帝的关系若正确，咱生活伫这个世间，咱的人情世事就正确。现在你如果若无同意，你会当慢慢想。咱甲上帝的关系若正确，咱甲世间所有的代志甲人，咱的关系就正确。这毋是妥协，嘛毋是冲突，是做上帝爱你做，真我真正爱我。一个甲上帝好好的人，伊的人际关系就真做信望爱的人际关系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。耶稣讲2句话，第一句伫《申命记》第6章第5节，伊讲：恁着尽心、尽性、尽力、尽意听恁的上帝。第二，《利未记》19章18节。你们要爱人如己，这就是耶稣伫信仰福音书内底讲起爱的大诫命，你会记无？耶稣只有讲这2项代志，伊讲这2条是所有律法的根源，也是所有律法的总结论。咱若甲这2项守好，剩的代志就拢简单啊。伊就是讲，你做任何代志的出发点是为着疼别人。你做任何代志是为着要荣耀上帝，那安尼你守什么律法，拢自由。圣神点伫什么所在，什么所在就得自由。你会记无？伊讲真理伫什么所在，什么所在就得自由。咱做袂来，但是若有主耶稣伊的圣神甲咱相合伫地。伫今仔日的礼拜，上帝要将律法变作救恩。什么叫做律法变作救恩？犹太人守圣经的5经，一条搁一条，守到足彻底。迄种人叫做律法主义、法利赛人。这种人才是认真咧过因的宗教生活，但是为什么却是互耶稣骂甲上忝的人？因为守表面，但是内底无容易，得到自由甲快乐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。咱甲上帝祷告，主你既然是一切
所有良善公义的源头。你是活命的起源。今仔日的诗会与神结束，伊讲上帝就是活命的一切源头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上帝是所有咱美善人伦的所有的基础。咱甲上帝若和好，咱甲咱的亲人就和好。你甲你的夫妇的关系嘛会好势，你甲你的囡仔关系嘛会好势，你甲你的朋友的关系嘛会好势。你伫职场，就是伫你的工作的场所，你甲任何人嘛会当有一个真和谐、不卑不亢的人际关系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圣神带咱倒来到上帝伊的圣殿，伫上帝的面前，咱用目睭静静来看，咱的上帝生做什么款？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。上帝圣神甲咱讲，柔和有爱的人，上帝将温柔甲听放伫咱的内底。耶稣讲：你对我学习，恁的心神就要有平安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所有一切的美善的人伦，人伦伫这个字的意思咧讲起三项事。第一，就是人甲人的关系；人伦咧讲起人甲人的关系。第二咧讲起秩序，一个家庭中间要有长幼有序，有无？人伦中间就是做父母的永远是父母，做囡仔的永远就是囡仔。所以囡仔有应该对父母的应该有的分寸甲态度。伊嘛有讲长幼有序，有无？人伦中间第二个咧讲就是人甲人中间有分别有秩序。第三项人伦中间已经注重的就是道德品性。我伫一个什么种的情境中间，我就应该有什么种的分寸，迄叫做信实、信实的活命。是就讲是，毋是就讲毋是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两项的功课，咱来学习。第一，牧师对咱的鼓励就是，咱来仰望，咱来倚靠，咱来敬拜这个造就咱活命的上帝。你通用今仔日的圣经以赛亚第57章17节，你听上帝的话，上帝讲：我造就嘴唇的果实。上帝讲：我做言语的规矩。咱甲上帝讨，主给你花手伫我的喙唇。圣经有这种故事，天使对天降临，伫先知真野生软正的时，天使伸伊的手放伫先知的喙。伊忽然整个生命活起来。所以，弟姊妹，愿天父上帝花手伫你的心上，互咱毋免高高念，互咱会当讲话亲像金苹果。你会记这段箴言无？伊讲一句话若讲了好，就亲像一粒金的苹果，放伫一个银的盘顶悬，有无？咱好的好灵，咱读偌济册。有真侪人读一世人的册，但是都无才调讲出一个金苹果的这种遮尔水有价值的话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伊造就你言语的能力，互你有能力造就人，互你有能力祝福你的囡仔，互你有能力伫一个冲突的环境中间讲和解的话。古早人形容这种讲和解的话，有一句台湾的俗语叫做抹壁双面光，你捌听过这个话无？伫一个冲突的壁，用一个摇的壁，伊讲这边壁甲抹，迄边壁甲抹。伫人的心内，用水的话，用鼓励的话，用造就的话，互人和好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听这句话，我造就。所以上帝是造就咱活命的上帝。第二，伊讲我享受平安康泰。牧师拄则有甲咱解释，伫圣经以赛亚书原文这个字，这个平安甲康泰用共一个字，叫做 shalom。shalom。耶稣讲：我实实在在甲恁讲，恁会记无？伫圣经史中间几啊摆，耶稣讲：我实实在在甲你讲，迄个实实在在的意思就是阿门，阿门，阿门。为着惊咱袂了解，所以上帝讲的话有比较级，有更高级。
所以伫这个所在咧讲平安，搁再平安，意思就是讲，我要将真正的平安放伫你的嘴，你的心内若温柔，你的心内若平安，你讲出来的话，就是医治人、带予人平安的话。愿上帝祝福咱所有兄弟姊妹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对今仔日开始，咱一个新的课题拄拄开始，咱的新的功课拄拄开始，因为咱是上帝的囝，是吗？兄弟姊妹，你是毋是上帝的囝？阿门。所以咱应该安怎做？毋免问牧师。你要做任何代志，你若感觉毋知要做如何决定，牧师教你一个祈祷。你甲主耶稣讲，主耶稣今仔日这项代志，主耶稣今仔日这项代志，若是你会安怎做？简单无？耶稣会回答你，耶稣会将答案予你。主啊，今仔日这项代志要安怎解决？冤家相拍相骂，主啊，今仔这项代志要安怎解决？主会教咱，因为咱是伊的囝，平安康泰的心，带平安的心，慢慢来讲。带平静的心，慢慢来处理；带有清洁的心、正直的心，讲出用爱心说成实话。在平安的中间，用爱心说成实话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互咱伫伊所想事咱的新的人生，上帝改变你。你相信上帝愿意改变你的家庭、你的婚姻、你的亲子关系。你相信上帝倾伫咱的教会，也落搁较侪温柔，甲迄种造就的、即种的灵伫咱的中间嘛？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咱无常常伫咱的教会内底用比较的言语，用比较的态度，讲迄种有刺激性的言语，求天父上帝造就咱，互咱有好的关系，互咱有好的特殊，互咱有好的态度甲品格，求天父上帝帮助。兄弟姊妹，第一个功课就是甲主讨，主求你赏赐我所有语言的开力，主花手伫我的嘴，互我讲造就人的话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我要甲兄弟姊妹做一个反省。如果以前你若是真够讲怨叹的话，也是讲迄种亲像拄则第一个短语音迄片，伊无讲话，但是因翁若无甲出手，我感觉真奇怪啦。动手的人就先错了，但是不动口只动挑衅、激怒。兄弟姊妹，愿上帝帮助咱，咱毋是惊温柔是输人，温柔的人无输人。箴言讲温柔的子赢过君王的命令，温柔的子有当时熬子，你食的鸡肉鸡骨仔头。兄弟姊妹，温柔不是软弱？温柔亲像水，但是伊久就会安怎？滴水穿石，你捌听过无？求天父上帝将这个温柔是主耶稣所赏赐予咱，因为受气并袂通成就上帝的义。这是雅各书第1章第20节。伊讲人的受气袂通成就上帝的义。现在我要倒来到这个字，如果你有伫查经班，最近有参加查经班的课程的时，你就会听到牧师咧解说，什么叫做上帝的义？上帝的义就是代表上帝一切美善的本性。上帝的义就是所有上帝一切的荣耀、良善、清气、圣洁、正直。上帝的义就是伊的本质，伊的本性。然后上帝本性踮伫咱的内底，咱就会拿亲像上帝。咱若有上帝义伫咱的内底，咱的生命气质就会拿来拿亲像上帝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。整体来讲，圣经是教示人甲劝勉人，无快快受气，爱紧紧听，
慢慢讲，无快快受气。基本上，温柔甲无快快受气是一种圣经所肯定的积极的态度。伊讲，今仔日的金句，回答温柔的人会互受气消退；讲话毒舌的人，伊容易激怒、激怒、触动怒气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求天父上帝将主耶稣基督温柔收束互咱，用耶稣基督的心做心，用耶稣基督的心做心。耶稣讲：“你来对我学，我的心内温柔谦顺。你来对我学。”你甲主讲：“主啊，我到这个岁啊，就歹改了。我从细汉就亲像一只那小拍鸡啊！你捌听过人形容人啊，亲像小拍鸡啊？这种讲法无？我咧开会有当时啊，真正开到最后尾了，结束的时阵，就有人讲：吼，这个人一看就亲像小拍鸡啊！伊毋是咧讲道理，伊是咧甲人搭喙鼓。主帮助咱，主耶稣将真理温柔放伫咱的生命中，互咱伫伊所想事的中间，听到耶稣的话。耶稣讲：“我心内温柔谦顺，来对我学，毋是对牧师学，对上帝学，对主耶稣学。咱拢是同学，牧师甲恁相共，咱拢就是真理道路中间做伙同行的人。恁同意吗？你愿意吗？你愿意咱做伙来学习吗？”你愿意互这教会成做一个做伙兴起、做伙表达耶稣温柔记号的教会吗？你若愿意有点头的人，上帝圣神甲咱结连做伙，上帝圣神嘛赏赐恁能力甲权柄，互你用温柔赢过博士的权威。求天父上帝降临伫咱中间，咱同心来祈祷。至圣的神，你降临伫什么所在？什么所在就是上帝国掌权的所在。温柔的主耶稣，求你温柔的灵，就是对听发出的温柔，进入到我的生命的内底，互每一个阮的教会大大小小，主阮因为主的缘故，阮听人亲像家己。阮伫你面前将阮的软正全然仰望交托你，求告我的主耶稣，将顶头生的活命赏赐互阮。阮伫你的面前听候生命的改变，人袂话，上帝凡事拢会。阮伫你面前同心祈祷，将生命恭敬交托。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，阿门。
咱来吟诗，准备来守圣餐。咱来吟圣诗215首。耶稣成群替咱定心，每秒就像我秒的你，不会老村为救学生，不得昂家代代表明，成为将来请坐。伫主耶稣基督的名，欢迎今仔属伫伊的教会的陪参者，三甲来守主的圣餐。亲爱兄弟姊妹，请听主耶稣对今仔归伊的人所讲稳定的话。主耶稣讲：恁今仔着我陪同担，着来就近我，我要互恁得到安息。我徛伫门外拍门。听见我的声来开心门的人，我要进入伊，就近伊，甲伊食，伊也要甲我三甲食。愿主耶稣基督稳定甲恁三甲伫地所听兄弟姊妹，请注意来听耶稣设立圣餐的话，就是保罗所讲，因为我捌对主领受，也传授互恁。就是主耶稣基督受病迄暝有8饼祝谢讲，这就是我的身躯。这就是我的身躯，着恁拍破的，恁着加安尼来纪念我。食了后，也安尼捧杯讲，即个杯就是新约，是我的会所设立的，恁着用安尼来纪念我。食了，逐摆恁食即个饼、啉即个杯，是表明主的死，直到伊过来。咱三个来祈祷。主耶稣，阮照你的教示，摆设圣餐，就是你的饼，你的杯。所以用这个饼甲杯来表明你的身躯甲你的宝血。愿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祝谢，愿主你家己亲自，互这个饼成做你的活命，互这个杯成做你的宝血。互领受的人就得到造就、生命重新、顶头生。主愿你降临伫你的圣会中，伫今仔日的圣餐，主你来主持这个圣礼典。主耶稣你亲自来掰开这个饼，主你亲自将这个饼传授互阮众人。愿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来主持这个圣礼典。愿安尼恳求祈祷，我靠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主耶稣讲，这是我的身躯，有着恁拍破的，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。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，有着咱拍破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主耶稣讲，这是我的身躯，有着恁拍破的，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。来，请陈忠胜长老以及书记长老来旁边。
主耶稣讲，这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拍破的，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。这个饼代表主耶稣基督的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。来，请来。这是主耶稣基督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咱就行安尼来纪念我。这是主耶稣基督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咱就行安尼来纪念伊。这是主耶稣基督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咱行安尼纪念伊。这是主耶稣基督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，为着咱牺牲流血，钉死伫十字架顶，咱要用安尼来纪念伊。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这是主耶稣基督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咱要行安尼来纪念伊。敢有人无领受着圣餐的饼？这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，为着咱拍破的，咱就用安尼来纪念伊。咱三甲来领受。食了后，也安尼旁边讲，这个杯就是新约，是我的血所设立的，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。咱来请陈宗胜长老、殷红长老、甲旁观长老来旁边。这个杯就是新约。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，你就行。这个杯就是新约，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。这个杯就是新约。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，咱要用安尼来纪念伊。主耶稣讲，这个杯就是新约，是我的血所设立的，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。这个杯代表新约，是主耶稣基督血所设立的。
一个杯是信仰，主耶稣会所设立的；一个杯代表信仰，是主耶稣会所设立的。一个杯就信仰，主耶稣会所设立的。这个杯代表信仰，是主耶稣用伊的宝血所设立的，咱同齐来领受。逐摆咱食这个饼、啉这个杯，是表明主耶稣为着咱死伫十字架顶悬，伊极大无比的疼。咱同心来祈祷。全能的上帝，阮深深感谢你。阮虽然未堪得，但是上帝，你用无限的疼来也看阮，佮通过这个圣餐，互阮领受灵魂的食物，互阮知影你实在完全无保留疼惜世间人。阮伫你面前，伫你的圣会也真侪主耶稣基督伊的肢体中间的身躯的一体。愿你祝福所有忠信的信徒，就是你天国的后裔。愿的主，阮谦卑恳求你，当阮搁一摆将阮家己交托伫你的事，恳求你接纳阮，搁用慈悲怜悯来扶持帮赞，互阮会通坚持持续这个基督徒圣洁的活命的生活，通荣耀你的名。愿奉主耶稣基督圣尊名求，阿门。咱用感恩的心准备来奉献。大家请坐。咱用祈祷来吟这条诗歌，诚做咱互相的请安甲祝福。愿主耶稣的疼充满伫咱的家庭，充满伫咱共同的教会。
耶稣听你，耶稣听你，伫咱一生中，伫你生中最大的福分就是耶稣永远听你，求咱脱离黑暗的关系。带咱进入光明的国度，进入光明国度。哦，耶稣听你，因为求你，耶稣永远听你。咱同心来祈祷。我命主，阮深深感谢你，伫阮的一生中间，会通有你通我靠；伫阮的日子中间，有你的疼的保守。阮何德何能？阮享受上帝你同在以马内利迄种的平安。转伫你的面前吟出这条诗歌，是对阮心底条条所吟学落的诗歌，也是一个代祷的诗歌。愿主你的疼进入阮身边病痛年长的长辈，因无方便到教会圣殿做礼拜，但是主当因伫网络顶管甲阮做伙吟诗、做伙敬拜的时，愿主你的圣神将主耶稣基督的疼充充足足享受伫因的生命中。愿求你纪念阮中间若有人身躯欠安。以及最近出外伫外地旅行的所有你的囝儿查某囝，主愿你的手扶持帮助因，互因伫主你的保守中间，会通得到上帝你温慈的扶持。主愿伫你的面前有着阮的士大人长辈来祈祷，主互因伫人生中间最灿烂的这个年纪，会通伫上帝你丰盛的稳定的中间。每一天出入拢有平安，至圣的天父上帝求你看顾阮的士大人，也照顾因，互因心中有主你同在的喜乐，主你的圣神常常将你的美妙放伫因的内面。转伫你的面前，也恳求天父上帝，你将你的疼，成做这间教会的地基，互这间圣殿会通充满疼的关联甲快乐。主每一个来到伫你圣殿追求你的人，无论是无道者，无论是未信者，无论是阮久久伫主你的疼的家庭内底成长的你的囝儿，主愿每一个进入你圣殿的人，因的心中拢互你的疼来蒙着，主互阮互因享受心中的喜乐。阮伫你面前同心祈祷，我靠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咱甲身边的兄弟讲，耶稣听你，咱甲先。咱下面，咱来为着这礼拜生日的人来祈祷吼。咱将生日的人来头前，牧师为恁祈祷吼。卢文姐、安梅姐，生日快乐！咱有真侪几个，咱做伙祈祷吼。至圣的上帝，你是稳定的源头，伫阮的一生中间，你的稳定是阮最大的渴望。当阮生日的时，阮的兄弟姊妹，伊拢带着渴望的心来到你的圣殿。主愿奉你的名祝福如君姊妹。主愿奉你的性命来祝福安美的姊妹，主愿嘛奉你的性命来祝福再经兄弟，阁有愿恳求天父上帝施恩伫恩君，啊伫春莲姐，啊阁有信慈信惠，愿恳求天父上帝甲因三个弟弟，愿奉你的性命来祝福，主你互因的生命
会当担着主你稳定的滋味，伫过来一年的时间，每一天主你的圣手扶持因。你伫因所拄着各种的情境顶悬，甲伊摆设影响，祝福因会当领受上帝你所赏赐生命影响，是上帝你甲因一生留互因的。主求你互因伫灵魂体顶悬，拢得到上帝你的祝福。主啊，奉你的性命为着伫远远所在，阮的兄弟姊妹，愿因得着上帝你的看顾，互因出入平安。互因的信心，互因的灵，为着主你的真理甲圣心来调跳。主你帮助因享受伫你手中因的一生的年日。阮伫你的面前咧恳求祈祷，我给耶稣的性命。阿门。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咱来请淑慧来报告啊，请淑慧来报告。这是我来报告。长洲聚会主日礼拜出席60人，奉献5245块；主日学9人580块；祈祷会4人。本周聚会主日礼拜日透早9点半伫礼拜堂；祈祷会拜三暗时8点伫礼拜堂。查经班透早礼拜六透早9点有暂停。暗时7点半线上，圣工的服侍，后礼拜四会咱请张文芬执事、领诗秦孝客、苏琴请陈美秀执事、书行交代请郭玉玲执事甲我本人，爱餐请尤雅丽姐妹。时间讲读经表，咱请照这顺序表来履修。遗体交通，第一，互咱大家以感恩甲敬畏的心，做伙来领受圣餐，纪念主耶稣的救恩。第二，主日爱餐后，咱要召开9月份的中职会。第三，杨那村执事纪念奖学金的申请的资格，大学70，高中70分，高职75分，国中75分，国校90分，请咱赶紧将实习单交予伊真。第四，咱继续为生日来祈祷，奉献报告。咱请家己看，然后出力的请会计人员来做更正。代祷事项：第一，为辛辛欠安的有庄严、庄仁聚、黄宏仁，以及为教会所有长辈健康平安来代祷。第二，为教会青少年的身心灵课业升学考试来代祷。第三，为适婚的青年的婚姻来代祷。第四，为出国在外的青年有刘玉明、林怡轩、陈恩君、刘玉君来代祷。以上，这是咱的因上言圣诗，圣诗511首。俄勒上帝至权至尊，请咱起立全首。因时线，请曾牧师作祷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上帝的慈爱、圣神的感动、相通扶持，甲恁众人三甲伫地，对即时到永远无尽。阿门。